你们猜猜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我们两个要穿得这么卡哇伊。今早的生日嘞，对吧，生日。谁岁几岁啦？谁岁吗？谁岁啦？今天的任务就是拍拍照，顺便炸一下街呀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还转吗？受不了了。快乐，我给你出柜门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，唱了，唱了，唱了。地铁里向人那么紧的，对吧？怎么跟阿拉一道唱呀？哎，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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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孩子们呢喜欢吃萨莉亚，所以啊，外婆又带他们来了。旭辉广场里面的萨莉亚很不错的，这个蛤蜊孩子们很喜欢吃哦，12块钱一份，我们要买三份。亲啊，侬压了搿搭做啥啦？今朝是皇帝的吧？今朝生日就皇帝的吧？那天天生日啊，天天像皇帝嘛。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自家唱了，自家唱，侬说啥人生日快乐了？哦，开心哦，快乐快乐。要不还买了那个饼，还买了上面有一个冰淇淋的这个饼。哇、wow, 哦 ，What a treat！ 来了老弟，来爸来喽，来呀，生日歌再来唱一遍呀。童年的每一个生日，是不是身边都有人为你唱歌呢？如果是的话，你就是幸福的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没唱，你没唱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耶、yeah, ，strong， Coco， 啊、Coco。幸福不一定都像这样，幸福是各种各样的，拥有过的人都能有共鸣，希望你也能找到那份属于你的幸福。我是幸福的混血四宝妈，谢谢大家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次再见。